般上班族的朋友做储蓄理财跟投资的规划。是，所以我把这样子长期资产的规划的概念带到这本书里面来。也就是说，阿佑啊，你可以想象，你现在只要一个月存下一万块，是存到你四十岁，大概存了100多万。因为你再存个十来年，是应该可以存个100多万嘛。那你这样子只要透过股票的投资跟交易，是每年只要赚25%，25%，到你50岁的时候，你的股票资产就有机会大于5000万。大于5000万。你觉得这样的结果可以接受吗？当然可以接受啊。我自己觉得我们现在的上班族朋友，大家薪水都有限。对。要存钱其实很难，然后更何况是要所谓的学费，是学费就是说在交易市场练习买经验的钱，是叫做投资的学费。我觉得这很浪费。是对。如果我们可以借由比较有效的练习，也就是当现在没有行情的时候，对，我们来练习自己的基本功，是兼存钱，是。然后把自己辛苦的薪水存下来，是。然后你只要累积到一桶金，30岁从50万开始，是。再每年存10万，是。一个月存8000到1万，对。你存到40岁有100多万，你就光靠这一桶金来做股票的投资或基金的投资，是。一年25%，我觉得是不会很难，对。然后到50岁左右，可以累积到有5000万以上的资产的时候，相信对我们每一个现在辛苦的上班族来说，都是会很嗨的一件事情。是。这也是这本书我想要传达的一个意念：你如何在立于不败的基础下做长远的财务安排？对。然后再来做短期2年或1年的投资绩效的创造。是。好，就是结合长线跟短线的资产规划。是是，然后你这样子就不会为了短期间的飙股措施而觉得扼腕。对对对，所以我们第四有一个篇幅啦，就是说在我们怎么做比较长期的总体来看的一个资金规划，对对，然后配合我们短线操作的操作计划来达到我们的获利的一个目标，这样。对对对。那再来，好像最后我们还花了一个篇幅来介绍，未来我们吴大哥我们自己观察到的一些可能比较特殊，有将来会有比较有成长性的一个产业，这部分不知道吴大哥愿不愿意跟我们大家先分享透露一点点。是，那既然来到聚财嘛，那一定要对各位所有的观众或读者一定要有所交代。那其实我们既然是所谓投资理财的书，对，那我们显然也要结合到现在或未来的一些趋势来提供一些我们个人的看法。是。那所以在最后一章的时候，我大概讲了未来我认为投资的趋势题材，是，或者我们投资台股我们可以比较注意哪些方面。对。那这个当中我大概会再讲一个，跟先各位分享一个概念，就是股票的标的它大概就有时间的周期的影响。是。所以股票多半会有2种形态。对。一种叫做收敛的形态。是。也就是跌升之后的反弹。对。反弹只会在这个区间内的震荡。是。这叫收敛形态的股票。收敛。好，那另外一种叫做趋势扭转喷出的股票，这样叫发散的股票，也就是说现在的股价已经高于所有历史的低点，是，现在正在往上涨，是，这样叫做发散的股票。是。那收敛的股票多半就是产业在往下走，往下，嗯，那发散的股票多半代表的是一个主流或一个题材趋势的引起。是。这个我可以举个例子，2007年的时候，2007年那时候最流行的是太阳能，太阳能，对，所以中美金这个股票，如果大家有兴趣，可以去回看2007年的中美金，2007，它是从2位数涨到300多，对，也就是说，它的股价是不断的发散，一直在创新高，是，这样叫做发散的标的，是，那
以我们要做中长期的投资来看，这样子的标的就非常适合我们要去注意的。是。那什么叫做一直在收敛的形态的股票呢？有点像台湾的金融股。对。哦，国泰金从十几年前的1000多块，是，一直跌到几十块，然后现在了不起也就是几十块来回的震荡。是。那它代表是收敛形态的报酬率的估计大概是百分比，对，就是几成几成。对。那发散形态的股票形态叫做倍数，倍数。哦，比如说去年有很多题材，对。那我们在未来，就像我在这边，我们影片中为大家带来未来投资2010年之后到2012年，我们大概我认为有三大题材可以我们注意。第一个。在中间的部分叫做中国概念，是，这已经大家都耳熟能详。是，吴大哥，那这部分我们是不是保留给我们的读者来做观察？也可以。那但是我还想要跟各位先讲一个，哦，在右边叫做电子相关，是电子相关，因为我最近也很，我像我这样子比较保守跟。不尝鲜的人，对，我最近也去办了一支智慧型手机。哦，是吗？对啊，那我这几天用智慧型手机的感觉，哎，让我突然联想到这个电子相关的部分。对，去年到现在有一个题材叫云端概念。是。